立正，敬礼，请坐。啊，恁知影读《商书》，《商书》内面十六世纪有一个宗教改革，改革者伊名叫做 Martin Luther 啊、哦，德国人啊、哦，英文叫做 Reformation 啊，这是用英国的大写宗教改革，这影响有够大，这对天主教的宗教改革出来，然后有做一个大派，所以现在恁所看见长老教会、浸信会啊，什么足的乱清清的教团。大部分拢属于这个系统，因为伊无一个无中央集权一个中心，哦，这个叫做 Protestant Church， 哦，抗议主义，其实是咧基督教教会、归正教会，这第二大传统，伊的信徒有哪超到八亿以上，啊、哦，比较较少，
但是有那是非常古早的教会，你捌听无？叫做啊，叫做东方正统教会，即马已经来台湾咯、哦。哦，因为台湾人吼足厉害，即个生理人吼、哦、有去带真济啊，即、这个东欧的人吼，捷克republic 啦，斯拉夫的某，啊，甲即个 Russia 苏联某，啊，所以即个人拢信东方正教。即马伫即个新店，有哪有一间即款东正教会？啊，迄个牧师甲伊助手捌来找我，啊，东方正教有一个牧师伫遐，啊，人数足少，拢是即个外籍新娘啦。所以即个 Eastern Orthodox Church 东方正统教会，伊是世界第三大的基督教的教团。所以基督徒伫即个六十几亿全世界人口的中间，伊至少占23亿。哦，这第一个叫做 World Religion 上大的，第二个咱唔当袂记了，第二个教团就是 Islam， 那个叫做回教，啊、哦，回教人口有那十几亿个，但是回教全世界啊、哦，回教你唔当讲回教用笑死，迄个学术的名叫做 Islam 哈、啊，伊斯兰教，回教是跟那华人家你咧讲的，回教徒叫做 Muslim， 这个概念你那会记了啊。哦，这全世界嘛有12亿的这个伊斯兰的这个穆斯林哦，所以这个穆斯林的文嘛，吼，伊的 community， 伊的这个共同体叫做文嘛，吼，伊的文嘛，有这个伊斯兰教的国家的这个文嘛，哦，因为文嘛，因为迄个 community 的团结是非常非常的团结，全世界伫将近200国家的中间有42国。所以你别再欺负这个巴勒斯坦人啊！哦，这恐怖主义、奥萨马宾达人，拢跟这个有关系啊！啊，真强！所以伊斯兰是世界性的宗教，但是伊的出现真早，哎，无真早，伊公元第七世纪才有这个伊斯兰的出现。恁研究这个历史拢知啊。过来，第三个是佛教，叫做 Buddhism 啊 ，Buddhism。后来我讲伊斯兰是一个哦，伊斯兰有三大派。伊都搞三大系统，哦 ，Roman Catholic Church、Protestant Church， 过来就是 Eastern Orthodox Church。哎，伊斯兰有那三大派哦，第一大就是 Saudi Arabia， 伊个叫做逊尼，哦，逊尼的系统，逊尼派。第二个就是伊朗的系统，叫做西亚，那个叫做什叶派。第三个咧，伊土耳其小阿些啊 ，Sufism， 哦，这有那诶神秘主义的。所以一个大宗教内面，有真济无同款的派别，伫每一个派别下面，佫足济足济派别。啊，后来第三个世界性的宗教就是佛教。佛教，佛教英文的名叫做 Buddhism， 但是吼佛教非常非常复杂。佛教分做南团、北团、总团。啊，我最近安尼，因为有一个学员吼，啊来遮出家众的款吼、啊、来遮，啊我咧俄罗斯的达赖喇嘛。等于到地寄一大堆咧反对达赖喇嘛的文献给我，啊，我感觉吼、哦、研究宗教的人吼胸怀也较大咧，哦，因为有影总团不够有一套这个无上儒家吼、哦、无上瑜伽吼这款的修道法，但是这袂当抹煞一个宗教伫历史上存在遐尼久的事实，哦，啊，所以不够分做南团，南团是上正统的，啊，南团的分布是斯里兰卡。啊，咱咧食这个西龙蹄，啊，这西兰的茶，伊的经典上正统，巴利文的经典，啊，巴利文，所以佛教的经典乱清清，上正统的经典叫做阿伽玛苏特拉，阿含经，你捌听无？哦，阿伽玛苏特拉，阵咧黑龙乌白讲的，啊，迄上正统，上接近释迦牟尼的思想，所以巴利文的佛经上正统，啊，斯里兰卡过来泰国。Sham 也是泰兰，这个也是南团不高，伊中心过来 Burma， 足独裁迄个缅甸，即马改名叫做 Myanmar， 不用 Burma，Myanmar， 伊家己自称叫做 Myanmar， 不要叫 Myanmar 就 Myanmar。后来北团不高咧，中国、台湾、西藏、日本、韩国，这属于北团不高。北团不高，啊，中国和尚自称做大乘不高。啊，从南团不够，叫做小乘不够。哦，这小乘不够吼，因气甲要死。啊，我吼，我是 open mind 的人，我也捌伫这个圣严法师，恁知影无？中华佛学研究所伫新北头遐，
我拢伫遐教册，教这个宗教史，哦，啊，由那接了我，啊，教宗教史，啊，内面的这个学生有诶对南蛮不教的人派来，我吼，就讲这个对越南嘛有，缅甸嘛也有，吼，泰国也有。那讲到小乘不教，好气甲要死。阮是上座部不教，阮是铁拉巴拉牟尼者，阮毋是希那亚的牟尼者。所以这中国和尚讲警惕讲伊是小乘，这毋对。咱将来有研究佛学的人，这点要注意。因是上座部不教，顶部不教，上正统的。后来啊，这个大乘不教伊的系统，伊用诶印度的文字叫做梵文 （Sanskrit）， 梵文。大乘佛教的世界性的研究中心在哪里？在日本。所以日本的佛学非常非常的进步，台湾所有的和尚都去日本留学的，包括圣严法师提文博圣的这个博士为日本留学的。所以日本的这个大乘佛教是全世界研究大乘的中心，这先算给您一个普通的常识。大乘佛教啊，中国和尚饭堂啦，现在所用的佛经的基础，大乘神修大藏经，大乘是日本皇帝的名嘛，还要用那部，还要淡薄扩大，伊干那要念经的尔吼，啊真 speculative 吼，哦，唔是安尼，虽然讲研究佛经，但是迄种唔是较正统的，所以大乘神修大藏经的迄个总编辑者是留德国甲留英国，叫做 Takakus， 哦 ，Doctor Takakus， 地博士，哥兰，哥兰博士。伊个名叫做戈兰顺处龙，我现在将伊个名讲予恁听。我日本有足济即个佛教大师哦，来世铁达罗苏苏基哦，即个铃木大尊，伊是神宗的即个学者。啊，毛迄个哦，木川太贤哦，日本的佛教研究，迄比中国对人袂对啦，拢真学术性。后来，还佫一个藏传佛教，即个藏传佛教已经有来到台湾，但是藏传佛教我本身毋是真清楚，毋敢讲研究真特地，但是中团不够，有五派，上大就是为着因的民族奋斗，啊，唔惊死的达赖喇嘛。所以达赖喇嘛安尼，我看到一个文献人来，我咧讲示威，讲咩，即款的不够多吼，有哪会落地狱啦，会去进入轮回。啊，所以唔通安尼讲咩，哦，即个中团不够，咱存在千多年久的时间，哦，一两千年，人的确有伊的即个迄落。中团不教拢总有五派，啊，伊属于密宗，啊，密宗本身无五派。我现在甲恁讲，密宗的第一派中国不教叫做孙密，哦，孙密，啊，密宗，哦，伊的主要的神叫做啊马哈拜罗恰那，哦，大日如来，啊，就是伊的主神。日本的不教叫做东密，东方的东，东密，日本人不叫做东密，叫做新宫真言宗，真言宗。真言宗啊，所以啊，真言宗的这个密咒就跟这个净土不同款，净土念南无阿弥陀佛，因念什么？阿摩尼巴利哄啊，你捌听下无哈？阿摩尼巴利哄就是因的密咒哈。后来中团不教叫做藏密哦，孙密就是中国的，藏密就是日本的，藏密就是喇嘛教，啊，这喇嘛教。是真复杂，无咱要了解一个宗教，要对伊历史、民情、风土去了解较公道哦。但一日就讲咩？迄是凸显咱家己的目的哦。中端不教第一个大派，就是达赖喇嘛一派，政治甲宗教合作会。第二个派别红衣喇嘛，伊是黄衣哦，黄衣喇嘛就是达赖喇嘛。啊，这个红衣喇嘛各一派，过来。灰衣喇嘛，灰的荣耀的灰，哦，过来白衣喇嘛，过来乌教，就是帮甲西藏的土地的民间信仰男子会，叫做帮乌教。以前一个叫灵魂大师，捌来台湾，足侪水查某囡仔吼，的名声拢甲伊做伙咧合法。后来密宗一个最大互人，互这个华人社会上骂骂甲臭头皮的，就是伊有受这个印度。叫做 坦陀罗主义、哦啊、Tantricism， 这 Tantricism 就是性的崇拜，印度教里面有性的崇拜，哦，男女性器崇拜，哦，这您这少年朋友，少年学生可能也不知道，他受这个密宗有受这个
探讨的时阵用足深足深，所以伊的修道方法啊，伊的佛像拢男女哦，佛作伙迄款的佛像哦，圣观的佛像，有这个叫做无上瑜伽、无上瑜伽，这是事实哦，这是事实。相信法的修习，这是事实。所以这点吼，安尼我们骂到臭头皮啊，管唔是真正佛教啦，安那样啦，我讲这是足无公道的啦吼。所以你爱研究人的民情风俗哦，啊，较来下定论。好来，所以安尼讲起来，每一个宗教是非常复杂，唔是干那讲我信佛啊，你信对一派啊？啊，这中国佛教拢做十宗嘞，两宗小乘，八宗大乘嘞，还有信这个净土的，还有信这个天台的。好像这个这律宗诶，好像法相宗诶，足足侪足侪，好像像迄个一心端心不离文解神宗诶，所以吼，甲基督教同款，基督教足侪派，台湾的基督教一百空一派，台湾的佛教我看一千派以上都一间寺庙一派啊，所以这是一个咱吼恁这青年囡仔爱了解宗教的一个问题。过来第二款的是民族宗教。Ethnic religion， 这个民族宗教就是用民族做主体的信仰。哦，这个民族宗教全世界真多，比如讲印度教，咱也不咧信印度教啦，但是受印度教影响足大，就是佛教啊。印度人的宗教叫 Hinduism。印度人口即马一亿个哦，强强要超过中国啊！中国十三四亿有啦，十一亿。印度的经济将来会比中国更加好，11亿，因中间的 Hinduism 就是印度人的宗教，民族宗教的第一个，影响三四个宗教，第一个就是 Jainism， 基督教就是印度教的影响成立的，第二个教嘛 Buddhism， 第三个 Sikhism， 锡克教也是这个 Punjab 印度北方的一个民族宗教，Jainism 也是民族宗教。佛教已经国际化，不是民族宗教啦，国际性的宗教 ，international religion， right？ 这就是民族宗教印度教。第二个咧，波斯教人数不是足济啦，分布伫伊朗偏僻的所在。伊原来伊朗就是波斯啊，后来改做伊朗。波斯教影响足济宗教，影响犹太教，影响基督教，影响伊斯兰教。嘛，影响印度教啊，因为讲种族的啊，印欧民族啊，所以波斯教是民族宗教 （ethnic religion）， 这种咱拢爱一个概念，一个清楚。来，第三，犹太教 （Judaism）， 犹太人的宗教，犹太人的宗教，这个宗教和一个奴隶民族，做奴隶450年的民族觉醒，离开埃及做奴才的，就是摩西用一个宗教。互因觉醒，甲带出埃及做奴才的，因为埃及人是多神论，用一个一神论来做的宗教，互因觉醒。我大概无偌久吼，过一两个月就一本新册，叫做《摩西甲犹太教》，可能会出版，毋忙一本册出版，会当启发台湾人独立建国的迄个意志，迄个意识。所以我看恁遮学生有即款的概念，这是足好的吼，非常好的代志。知影讲听咱的乡土。听咱的未来，未来台湾是肯定哦，肯定哦，阮已经是拢老啊，是肯定的奋斗甲努力。所以犹太教是民族宗教，安尼三个啊，也阁有无？有吼、哦，日本的新道教新多一种，日本民族的宗教啊，新道教内面有真济派，但是伊是日本的民族宗教新多一种，也阁有咧儒教、道教，华人的宗教这免讲啊，对不对？儒教、道教。但是儒教道教外国人咧描写这个儒教道教拢讲唔对，我若咧读外国的册，管你是啥物英文，还是法文，还是德文，一概拢将儒教当作儒家 ，Confucianism 当作儒家咧了解介绍中，这唔对。儒教有国家儒教伫台湾，还有教派儒教，国家儒教就是九月二八，迄个济公主迄个，所以讲宗教甲政治的关系，国民党足厉害，利用这个。告诉这個，底下咧拜孔子，用咱的税金饲一个大型智性先师洪叔公，孔德成死啊，换到爷孙啊在做，甲咱教什么？教儒家思想，思维就是礼义廉耻，
啊，巴德是中后人啊，姓姚明，非常浪漫的这个儒家思想。民主国家都无咧讲忠，民主国家拢责任，责任政府，责任公民，伊还佮咧教人讲忠。啊孝，你若讲孝爸母，咱嘛较甘愿；孝爸母官，咱就足唔甘愿啊，是毋是？啊，所以遮个物件吼，也是讲礼仪廉耻，教了哪拢总会通。哦，你拢行路拢八字脚，查甫变做 gentleman， 查甫变做 ladies 啊，啊，哦，就免安尼，即卖青年人安尼乱穿穿吼，家己啊，啊，这是一个问题啦，哈、啊。所以儒家儒教是即、這个，人讲儒教就是一个民族宗教。啊，道教嘛是同款啊，外国人咧描写道教，有哪喊呱呱 ，Taoism， 拢咧讲道家，也无咧讲张天师迄个道教啦。所以我英文那从这个宗教方面，拢改写做 religious Taoism，religious Confucianism。这外国人比咱较含慢啊，咱会当弄清楚，因弄未清楚。所以我咧看讲啊，这儒家的思想，这道家的思想，这都是道教嘛。啊，张天师的道理讲未清楚，啊，给你藏一个太极。啊，八卦底下啊，咧骗人，所以这做学问吼，爱真精细啊，唔是讲安尼凊彩讲讲的。后来民族宗教要叫 Jainism 基纳教，恁个喊你听的 ；Sikhism 锡克教，喊你听，就是包一个头壳，真大汉，你过迄个香港，你过金马店，迄叫锡克教，这拢属于民族宗教。后来国际宗教、民族宗教，要个有国家宗教。每一个国家就是讲，我需要一个宗教来支持我的这个政团啊、政体。泰国的国家宗教是小乘佛教，就是上座部佛教啊。英国的国家宗教，哦、你看这回这个英国王子在结婚的时候，什么人主持？英国圣公会宗主教 Canterbury 宗主教主持。啊，任的圣师张若昀嘛在任啊。至大上帝愿你做我英国金色矿业地，迄就是戴安娜王妃死的时，丧葬咧认的，因囝有哪真怀念，有哪认这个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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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认这个调，啊，就是一个音乐就知影讲，哦，原来就是安尼，原来英国重大仪式，不管你政府什么重大仪式，教会在出面，国家宗教叫做安立刚教会 （Anglican Church）。后来，还有无？沙特阿拉伯伊个国家宗教就是逊尼派的伊斯兰教啊。伊朗的国家宗教西亚，所以西亚势力足大啊。啊，日本的国家宗教即马无啊啦，以前有哦。我受过日本教育，日本的国家宗教新道教哦，新道伊什么？哦，所以我都爱去拜神社呢。哦、啊，真会去拜神社，日本的这个皇帝生日拜神社。啊！就念皇帝的古进，我摩尼，我甲咳嗽咳嗽，像即摆恁咧念迄个意志力革命革命同款啊，来念迄皇帝的古哦。啊，拜神社，国家宗教拢有即款的仪式。来啊，这是啊国际宗教三个，民族宗教七八个啊，啊，过来国家宗教嘛真济哦，还佫有无？有民间信仰，即、這个全世界拢有民间信仰，毋是干呐台湾有哦。一个宗教，那是甲外来宗教，还是甲本土的宗教合作会了后，啊，所出现的宗教现象，拢是 folk beliefs。所以英文的民间宗教吼，诶，民间信仰，迄、那个 beliefs 是复数。我举一个例来讲，恁就会清楚。啊，即拢甲左右一个人的政治态度，哦、啊，像讲妈祖崇拜群、王爷崇拜群、大道公崇拜群。王母娘娘崇拜群，啊，太子爷崇拜群，啊，带到啊土地公崇拜群，真侪崇拜群的综合，来，这叫做民间信仰，所以英文袂使用单数啊，哦，你讲 folk religion， 那宗教会使用一个单数，但是 folk beliefs 复数，菲律宾也是同款咯 ，Dominican， 哦，诶，这个，诶，迄个罗马天主教多边会影响菲律宾的民间信仰足侪哦。啊，所以真侪民间信仰的集合，拢、哦、菲律宾啊，恁遐老者拢是天主教的样式，比咱台湾较老者。啊，日本呢，哦，山岳崇拜、富士山崇拜、伊兹莫赖峡的崇拜，啊，塔努基、狐狸精的崇拜，啊，仙气崇拜，一大堆，这拢有日本的这个 folk beliefs， 全世界拢有，啊，台湾也有啦，哦，台湾的民间信仰吼，儒道佛三教南南做一伙，
啊，甲咱的这个风俗习惯拢结合无，分袂开，啊，搁再左右台湾人的价值观，啊，所以吼，你连你信耶稣，人若咧做酒，你嘛袂使食肉，禁赌，你嘛爱对人食菜，看伊影响来够偌大，所以这个民间信仰全世界拢有哦。搁一个新兴宗教 ，New Religions， 啊，感觉讲对这个社会失望啊，啊对传统宗教失望啊，啊社会危机战争啊，感觉人吼啊人的画面雕不波色，今仔日伫里面啊死翘翘，会产生新兴宗教叫 New Religions 哦，啊这新兴宗教日本介济，啊台湾嘛有几个啦，像讲天地教、天德教、安万智慧道院哦，啊什么台南的囡仔神哦。台湾的，但是日本的更加多，天理教，哦，啊，过来，你捌听无？天理教，个鬼，啊，西藏的伊新藏之家，这种日本的新宗教，日本的这个奈良，奈良有一个更加古锥的战后所出现的，唔是用日本人的名来号教团的名，叫做 Perfect Liberty（P.L. 教团）完全完全自由的教团。啊，安那样，我有去，我本身有去甲调查，去甲奈良甲贝伊塔。当家塔过来就是这个皮尔乔兰的专日本第二馆的塔。我讲为什么恁他唔用汉文，还是日本话，和恁的宗教的名，咱用这皮尔乔兰。这皮尔教团吼，日本的这个中学的 baseball 高中 baseball 专日本拢冠军，拢第一名。也那我讲呢，伊讲日本的新道教无效啦。战争咧国家主教拜神社，讲日本天皇是皇帝，啊，结果我马加萨。甲打败咧，阮日本拢战败，啊，所以日本神都无路用啊，比西方神较慢，啊，所以吼、哦，阮这个新的教团完全自由教团，不要用日本人的名，我们用 Perfect Liberty，、哦、完全自由，欸、有通哦，所以恁若有机会到这哪啦奈良哈、哦，你去看，看这个 P.L. 乔丹，哦，足趣味，啊，人真亲切，会送你一个文来去看。这叫做 New Legends， 真济。啊，外国个台湾的这新兴宗教，有一个叫做 Bahai Faith， 巴海大同教，捌听无？伊台台也有一个印度来的叫做 Hare Krishna Movement， 加菜啊，还有个 Transcendental Meditation， 超级静坐，这拢是新兴宗教哦。啊，都搞的，对韩国来有统一教哦 ，Unification Church， 哦，啊有摩门教哦，基督教的旁门哦。摩门教的两个安尼骑官大脚踏车，啊，达好拢去甲你传教，啊，有迄个妖花见证人哦 ，New Religions， 来，中间一个甲政治上有关系的宗教，有人不安尼兴奋，但是我读宗教书的人，我安尼兴奋，叫做类似宗教，类似宗教，英文叫做 Quasi Religion， 似是而非的宗教，你讲伊宗教一个唔承认啦。你讲伊毋是宗教，宗教的条件拢总有，就是咱台湾的三民主义教，这叫做类似宗教。共产主义有哪是共款咯？哦，这足厉害，这麻醉人心、独裁政体，拢对这款的政治宗教开始。我分析互恁听，一个宗教的基本条件爱有教主，哦 ，founder， 第二爱有经典，第三爱有信徒。第四要有宗旨，第五要有做礼拜行为叫做仪式。来，我一个讲给恁听，给恁开启恁的心目一个。三民主义在咱的宪法里底藏了，害死台湾人未自由，甲这个有关系哦。三民主义教的教主什么人？孙文啊，孙中山。三民主义教的先知先觉，就是这个三民主义下面的总统啦。啊，总统啦，文武百官啊，做过总统的人啊，蒋介石、蒋经国那这种东西。三民主义教的教主哪有教主啊？有经典无？有哦，三民主义就是伊的经典啊。所以恁吼、哦，以前我读国父遗教哦，读甲叫唔敢，读个要死，迄种无路用的代志，诶物件，即款意识形态，一个 idea 啦，是一个意识形态哦。那即马用即马的先进哦，二十年的过时啊，诶，一百年前的代志啊，三民主义。啊，这个是个经典，过来的有教条无？有哦，国语教就是个教条啊。信徒有无？有国民党员就是个信徒。啊，过来的有礼拜时间无？有哦，
有哦，即马唔知犹阁有无，我唔知影。以前吼，我咧读册时，周会啦、例会啦，吼、哦、啊，着爱升国旗，着唱伊些，其实毋是国旗来，党旗歌啦、山川壮丽啊，着都安尼安尼，拢唱迄、那個，啊，刷落去，啊，着唱伊个迄个党歌啦，哦，三民主义武当所中，迄敢是国歌？迄国民党个党歌嘛，哦，着爱唱，啊，唱唱个吼，刷来，嗯，孙中山来。真是敬拜哦，是警察无假样尔，一职工、再职工、三职工，哎、你捌做过无？捌无？哦，迄就是拜拜啦。刷落你爱念皇帝铁骨哦，哦，因为国民党用三民主义搞，甲咱麻醉，塑造一个新皇帝崇拜，会怎解释？讲蒋总统敬礼爱立正，阮、哦、做兵时，哦，蒋总统都立正，袂使乌白来，新皇帝嘛。啊，现在就念孙中山的铁骨，意志力，国民革命，凡事十年其目的，再求中国之最有平等，迄就是皇帝铁骨。我吼、哦、读小学的时，日本的皇帝铁骨是真，我摸呢，我甲苦说苦说，是你念这啊，这期吼，因为你拢是学生啦，有一个老阿伯啊，九十岁啊，逐期都参加，吼、哦，迄真我摸呢，为头念到尾，伊拢比我较厉害啊，一个独裁国家都这哦。哦，迄做礼拜时间嘛，哦，啊，伊世界观三民主义统一中国呢，啊，唔是要统一世界，这就是宗教行为啦，这叫做类似宗教，啊，类似宗教绝对是独裁政府才会做啊，民主国家无咧叫你来信三民主义啊，所以你去做兵哦，第一个信主义，世间后尾的民主国家叫人信主义的，主义会变啊，第二信领袖，嗯，世间后尾迄款来者，下面三句的就是西点军校的。哦，国家责任荣誉，哦，你若有机会去西点军校看，国家责任荣誉是美国的军校会较好，伊甲伊加一个领袖，哦，主义领袖，害了了啊！所以恁咧读册，那毋像有机会，即马安尼吼，我是做大学教授足久啊，45年啊，因为我60岁就退休，出咧14年久的时间，拢咧教大学，附近大学、东海大学，即马伫中央大学啊，拢做客座教授。所以我的经验已经足丰富，我35岁就做讲师了哈。老师呢，今年已经74岁啊，74岁，所以我有资格通对恁讲这话。即款的经验我拢有哦，拢是熟悉的哦。哦，所以类似宗教就是独裁政府才有的物件。一个党歌用作国家的歌，只有独裁政府才会当搞。后来，但我讲这宗教范的规律范围，互恁听。归根究底，即个宗教对政治有影响啊无？有哦，影响足大足大。国际性的宗教，哦，恁人想讲，恁人想讲，哦，蒋介石信耶稣，啊，伊的心是歹的呢。二八的原乡是蒋介石啊，啊，我嘛信耶稣，哦，啊，我那也袂蒋介石，像蒋介石安尼想，这人性的问题啦。啊，一个，哦，你看看，讲一个曼达林啊，北京古的教会。要为着台湾人做代志，王建轩伊嘛讲伊是基督徒啊，啊到底王建轩有为着台湾人无？无，拢为着因哦，失踪的人，马英九哦，受过洗礼的人呢，伊讲话有诚实无？无，633就跳票，拢讲满嘴拢白贼，哦，但是宗教会影响一个人的政治态度，哦，伊安尼利用宗教啦，哦，利用宗教。所以这样分析起来吼，啊，实在是足大足大。后来，当这个宗教分类了后，我要甲恁讲宗教的语言的问题。宗教咧讲神，咧讲鬼，咧讲天堂，咧讲地狱。你若要问我讲鬼有影无？哦，我这读宗教书的人哦，这个问题是有够大。各款宗教的鬼也拢无共，啊，不够鬼。是轮回出来，不搞讲六道轮回嘛？天道、人道、阿修罗道、畜生道、恶鬼道、地狱道，不搞鬼是对恶鬼道种出来轮回。啊，台湾鬼咧，台湾相信道教甲民间信仰啊，台湾鬼是三魂七魄去变的，人有三条灵魂哦，有三条灵魂，你有想这个问题啊无？哦，台湾鬼是人死变哦，啊，佮全鬼了了，一个人鬼还鬼。三魂之别，人死了，第一条灵魂受不够影响，
来一天过一天，第一天真光荣，到最后一天转轮王去轮回转世，啊，最后饮一杯明波茶，啊，这款的知识恁知影无？轮回转世思想不够影响，所以第一条灵魂受审判了去轮回啊，唔知变作什么，咱唔知。你若安尼爱食鸡汤，爱食鸡排，爱食鸡翅，爱食鸡尾水，温死的，正规的规，正道的道，会去变国国鸡哦。啊，若太鸡太伤济，杀生会走去地狱道哦。哦，来要两条灵魂嘞，我这先煞甲恁讲一个常识，互恁唔通迷信。第一条灵魂，足好诶，受道教、甲民间信仰影响，要去倒位？要去阴间移民。啊！你要去移民，爱办移民手续。民间的移民手续叫做做功德，你捌听无？拢导师咧包办哦。做功德，查甫有查甫的功德，查某有查某的功德，就做功德。啊，做功德，咱嘛要去美国甲加拿大移民手续办一遍，但是要去阴间移民的手续办七遍，七七四十九日。啊，有钱的办到八日，够钱办到对年。啊，啊，在新台币啊。这拢在办阴间的移民手续，啊，移民手续办讲啊好啊啦，高出厝啊，高好啊，哦，啊，围靠钱啊，一大堆也未围咧，啊，啊，大银小银啊，准备好啊，到底证明讲安尼好，我该做的功德做顺已经完成了，最后一招来做一个西宫戏，恁家有经验无？恁的阿祖啊，还是许多人过往去，最后。在伫黄昏的时，将库钱围一堆，甲烧火，啊，将大银小银围一堆烧火，这个祖先，啊，着烧纸厝，搁较足水烧火，拢伫黄昏哦，毋是伫日时，黄昏的时，啊，然后做一场的西宫戏，啊，即孝男、孝媳、孝孙，啊，带遐看，看欢喜甲要死，因为西宫咧做戏，有人拍啦，有道理啊，啊，看甲欢喜甲要死，啊，恁有即款的经验无？有哦，我的外国教授朋友就问我这个问题啊，讲奇怪啊，恁台湾人哦，啊明明在穿黑衫，是丧事哦，啊来伫黄昏的时，啊咧 burning the paper money and the paper 啊 paper house 啊，啊刷落去，啊搁在安尼表演个，啊咧做戏做一个 show， 啊大家拢笑个都穿迄个休农罗一衫，啊来表演个遐爽快遐欢喜。我讲啊，你看到人咧人巧咧人老啦，我讲你当真咧 happy 啊！人移民阴间啊，成功啊啦，啊要去啊徛起啊，讲好安尼哦。恁台湾人袂歹哦，死吼会当去阴间移民，啊我嘛来住台湾啊，啊这是开玩笑啊。所以第二条灵魂就是去阴间移民，你知靠钱咧创啥无？死人去阴间爱用钱哦。啊，死人的钱不是新台币哦，是大银甲小银哦，就一千块、五百块的迄款的哦。啊，啊，因为阴间是一个消费世界，啊，所以你爱伫遐甲土地公买一块土地哦，所以阴间有哪有土地地契哦，会证明哦，中山北路二段几号拢总有哦。啊，啊，迄拢创好啊，才会使去住啊，厝安尼烧火，啊，刷落去咧，在生后欠人甚物债，用靠钱去还哦。靠钱去行，啊，行有村呢，啊，这个死去人爱跋筊，靠钱就是阴间的支票啦、切割啦，恁知影无？啊，啊，就伊签，啊，就跋筊啊，你不要紧，不要紧，我这靠钱也有村呢，啊，假货领出来，签一万、两万、十万，行哩，每啊十万今仔日跋了了，一百万搁签乎你，啊，签了拢无靠钱，不要紧，非得对你的孙，哪去扫亡，去烧火我，为靠钱为火我，我永远都唔惊欠少。所以扩钱就是有这款的作用吼，安尼知影吼。后来第二条灵魂好势啊，第三条灵魂你知影要去倒落无？啊？这拢总创好啊！哦，移民啊成功啊，刷入初下，哦，换右下，了后就去读书哦，麻烦阁麻烦一遍，将第三条灵魂，这第三条灵魂是儒教的影响。有一个慎终追远，报本还始，心中对阮报本那些意义啦，来个带顿来处理。哦，啊那甲公妈做伙叫点主夹罗啦，夹罗。哦，啊那一身呢叫做神主牌啦，啊，
带回来厝里服侍。所以恁中间若有拜公妈的人吼，有一条灵魂甲恁做伙徛起哦，活人甲死人做伙徛呢，这袂歹咧，这袂歹，代表讲咱对死人有哪有照顾啊？一条都顾好哦，你顾无好，若去落搞信耶稣，就变作妖怪过分了哦，吼、哦，七月半，好兄弟就走出来哦。好来，安尼三条灵魂就解决啦，代表三个宗教的观念。要搁一个七别咧，七别就是这个死后的尸体哦。即摆用火化，哦，这个撇的问题就解掉了，拢变恢复嘛。但是咱的传统的观念是用土葬哦，土葬的七别真费气哦，就用福山的棺材啊，甲收埋，再甲抬起来，抬起来还是没完没了哦。每年清明的前后，哎，三日前后十日就去扫墓哦，扫墓得个烧大银小银，得个微靠近尸体崇拜，因为骨头劈来伫内底，未使袂记哩咯。哎，恁捌扫过墓无？捌吼，恁捌扫墓吼，对，就是对劈的崇拜，啊，劈了地了。啊，万一恁若从这门墓甲袂记哩，啊，第五代、第六代、第六代孙啊拢袂记哩。啊，墓地要做路，要做学校，政府就去挖，公布半年，啊，无人去插伊啊，后来就变作用黄金啊，短短的，啊，几啊粒，啊，上热堆就起一间寮啊，哦，啊，点一个香，啊，若有灵有声，就变作有求必应的有应公啊，就走出来。啊，这个拜骨头的庙，台湾足济足济。金刀公、南路共同、万神同归，吼、哦，万神同吼，哦，啊，这个普渡公啊，什么公，哦，拢总是这款拜骨头的，迄就是七撇的信用造出来。所以吼、哦，我讲到这时，要互恁知道，台湾人的鬼吼、哦，就是三分七撇去变的啦。啊，这个骨头若要甲服侍吼，我来变作好兄弟啊呢，所以一个人哦，全鬼了了。阴间移民那条吼，若要甲插无插伊，有哪变作好兄弟啊呢？哦，一个人有十条分别咧啊，这就是信用。所以基督教的鬼叫做魔鬼撒旦，这种邪灵的信用。佛教的鬼是轮回出来，民间信仰的鬼是死人的灵魂去变的。啊，印度教鬼，哦，犹太教鬼，拢无共哦，哦，拢总无共。后来，安尼我来做一个，哦。公告这时要做一个让您知道的一个结果、哦、这样您已经知道说宗教就是这样生啦、哦、就是这样生、啊、宗教的用语不是科学的、那個、宗教的用语是信出来，我如果说到信，你如果信就发生作用、哦、信只有一个、哦、信就是变一心论、啊、如果信很多、哦、天有天公，地有道理公，啊，若甲信落，就变成多信论的信仰者，拢信出来才会发生作用。信有鬼哦，啊，才会发生作用。鬼都看会到，啊，若无信鬼，拢看袂到。像我是研究宗教学的人，我食到七十几岁，想要看到鬼，毋捌看。哦，因为我老神在在。哦，啊，若要看到鬼，我教恁一个要领，嘛看会到啊，毋是袂。恁读几啊册读较济咧，逐日都甲读。啊，三日小人说未使困哩，马上会发生作用，会产生迄个鬼幻觉、鬼幻觉。因为三暝无困，已经精神耗损了。啊，精神耗损会产生幻觉，迄、那个幻觉安尼闪着，哎呦，一张金蕉看着一个人，一个乌影看只狗精、乌狗精，有可能哦，会产生幻觉，鬼的故事就安尼走出来。啊，所以哦。八字经的人，民间咧讲八字经的人会看到鬼。八字经就是神经词嘛，哦，啊阴阳界的人会看到鬼，哦，啊会去魂游四海，啊做冥王安尼做一大堆，哦，会甲，哦甲高济天修度，啊甲玉皇上帝安尼去访问伊的天宫，他的脑筋有问题啦，迄叫做妄想症。宗教心理学的人叫做妄想症的人才会。啊，咱这老神在在的人绝对袂，正常人袂看到鬼，哦，也袂安尼，当代志拢做一个什么款的宗教机构，通通都不会。所以宗教语言是信出来，哦，咱这青年朋友，恁来真小心信出来。
这甲科学语言拢无共款，是宗教语言是种个象征而已，有一个协作作用。那信落去真侪心，哦，像我是基督徒，我为甚物对传统信仰做基督徒？因为我就是讲耶稣的教是足简单，叫我信仰生命，叫我台湾靠得起，叫我听这个土地，叫我与神同工，哦，所以我到今嘛要不浪费生命呢？七十几岁人要不是牙笔在写文章。我今仔日也未记你讲得来啦吼，啊，我搁桌顶就是咧写文章，写文章，善用生命，以造物主同工，苦得其，积极人生。啊，这基督教帮咱我是几个关键，但是传统信仰唔是，信咧到底讲，哎呦，唔通惊街头哦，惊街头吼，迄歹积德哦，哦，歹积德哦，我将来未上西天哦，啊，都拢唔免做民主运动啊，啊，是唔是？这宗教吼，哦，会影响。咱的政治态度，啊，那信三民主义教，我得咧，那讲到反政府的言论，讲哦，你这啊，无爱国，无爱国啊，啊，党甲国都分袂开，有哦，唔是无哦，哦，这若要分析起来吼，哦，有搁较深的，我无必讲给恁听啦，较浅的，安尼小可讲几项给恁听，给恁了解。刚才啊，要分享跟一个无，咱是五十分为原则啦，哈。安尼好，互恁轻松一下哈，后半段接过来啊。宗教问题讲未完哦，啊，讲未完，有真济丰富的内容。好，请李总经理，坐下，请坐。就更早